3月28就是世界钢琴日，伫咧花莲就有艺术收藏家有收复一台已经有164档历史的古董钢琴。根据调查，这款钢琴全世界目前敢若剩2只。毋过，若是过去的演奏家介意用这款钢琴来演奏，就连美国总统嘛拢会采这款钢琴一个必供。袂当讲的秘密，这出电影，但女主角弹的古董钢琴，互人印象是真深。透过音符，艺术真正甲人带动去过去。不过现实生活当中，真正的古董钢琴是真罕见。这台 Chickering 10号琴，目前全世界敢若2台。美国国家历史博物馆也有一台，那一台是1865年的。这个根据那个号码，德国有一个系统，它是可以查到这个是几年的，所以我们就觉得它非常的珍贵。这台 Chickering 10号琴，原底伫美国加州伯克莱一对姓老的翁仔某因收藏的，后来转过几啊手了后，2023年再来台湾花莲。这台钢琴要修复是真无简单，包括钢弦、制音器、甲外表的雕花，拢要另外定做。它的弹簧很特别，它跟一般我们的钢琴目前的钢琴的弹簧是不太一样，包括音锤它的音锤有时候会断裂然后断裂的时候，我们必须要找跟它一样的，不然就是要去制作一个。收藏家强调讲 ，Chickering 10号琴是19世纪中叶全美国上大钢琴制造商生产。那这钢琴家是奥多家，就连美国历代总统林肯、甲罗斯福等4个元首，拢捌伫咧白宫看讲这个牌子的琴，伊发出来的声音是让人印象真深。其实音质很好，我没有想到就是这么久的琴可以保养的这么好。然后它的触感会需要再重一点，就是因为毕竟它是比较有年纪的钢琴。为了响应3月28世界钢琴日，收藏家特别公开予民众来参观，现场还有其他的古董钢琴，不过无经过许可是袂当摸嘛袂当去弹。记者综合报道。